好，这里是神奇路途人，如约在5月底给大家带来动物森友会的100条 tips， 其结合了我玩动森1个月来所学习、发现、总结的动森游戏里面的各种心得、技巧和常见注意事项。虽然官方攻略已经出了，不过纸质的还需细品，而视频则能更快带来快乐。事不宜迟，赶快开始吧。动森游戏除国行外都有数字版，动手指就可以拥有。想要玩动森和是否商城有售无关，并不是借口了。除国行外购入任天堂会员即可联机游戏，支付间除了价格外，没有任何区别。动森是一款整体节奏偏慢的游戏，万事万物却不要操之过急，除非你能一直保持这个状态下去。比如帅气的老路我，游戏的主线流程，在你岛屿评价3星，并且邀请不穿衣服的狗年轻 KK 来岛上开第一次演唱会就会结束了，并不需要你完全还完贷款，不要被网上的贷款风潮给诱导了，那是支线，不还完房贷不会被做成兔子。树木不要全砍光，花草不要拔干净，要懂得张弛有度。本岛水果卖价100块，其他岛屿的500，就算移动到自己岛上也是500，捏不除外。没有开商店前岛屿24小时可贩售，开商店后只能早8点到晚10点，半夜卖东西要扣20%，服装店则是早9点到晚9点。商店卖的东西，墙面和地面每日都会刷新，限定和任意购入的家具也会每日刷新。另外，他们流款不会算错，因为他们不算错也在坑你钱。因为游戏时间是跟着现实时间走的，所有店面升级、搬家和大装修都会用掉1整天的时间，到第2天凌晨5点才会有变化。谨慎。虫子和鱼则不同，它们到了固定时间就会固定变化，但是资源岛则是按照你进岛时间来算的。不要在资源岛上数小时逗留，有不明白。不要以为这个游戏是早晚开店就会早睡早起，很多虫子和鱼是半夜才刷的，因为游戏网络机制不太好，所以当前版本触发限制的东西不会在联机的时候出现，比如气球、蝎子和狼蛛、寄居蟹和蚂蚁，还有猎竹节虫以及猎竹节虫等等。联机钓鱼还会出现不刷鱼的 bug， 丢鱼饵也不行，请注意。背包里面东西长按是可以拿起来调整位置的，很多栏目都有开序和喜爱的设定，要灵活使用。另外游戏是可以按照汉语拼音排序的，点赞。对话按 B 可以加速，按住 L 也可以加速，但考虑 L 会导致切换页面，B 会取消，所以根据实际情况使用。制作道具的时候，按2下 A 可以加速制作。目前因为没有批量制作功能，只能多点 A 了，所以推荐买个 NFT2O 手柄。上厕所会除去不需要的水果体力，请不要在里面吃汉堡。去河对岸的撑杆跳杆和爬山的梯子是随着剧情进度给的图纸做的，没有耐久，如果不小心都没回不去了，可以用特殊连接功能。场地允许的话，每天固定给最少1块石头，最少4个化石。描述最少2个家具，N 个马蜂，1个漂流瓶，1个金坑，而且石头不打掉可以重置，所以才说不要全部干掉。长东西的树摇不出来家具，普通阔叶树和针叶树会出，果树也不出，就算果树上没果子了也不会出。装修时候遇到没有的家具，可以去有的朋友家拿起来再还给他，这样会自动记录到你的网购当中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摸家具，大部分家具就可以买了。如何 NPC 对话的？平时日常互动手里不要拿工具，尤其是捕虫网，因为工具的优先级大于对话，你会打到小动物邻居。因为气球高度不同，弹弓自然可以大色格，包括自己站的格子内的气球，掉水里有沉进我。包括猎物在内，所有东西掉下来后，它所掉的格子如果有东西了，那么它会弹到周围8格；如果8格都有东西，那么它会消失。所以不要在如花田等地方打弹弓。所有低等级道具快用坏了时，用其制作成为高等级的道具，可以刷新9值。为免商店休息和节约时间，平时可以多做工具放在趁手的地方，请装饰而不要直接丢在地上。后期游戏岛屿评分的时候，放在地上会扣分，装饰在地上会加分，而且也不会被卢 API、奶茶等缺德的朋友带走。东西放在家里的地上，也不会被上一条的人们拿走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记住不要加最佳好友，最佳好友是可以挖你家洞、砍你家树的。剪漏和石斧头无法砍断树木，铁和金斧头才行。然而不断的用剪漏和石斧头敲击树干，并不会掉落额外东西，反而会减慢久直至碎裂。所以你可以通过买100把剪漏的斧头，反复敲碎来，更快的获得金斧头图纸。铲子挖洞后，可以用 Y 和 A 来填补洞穴，这2个按键应用于不同场合。如在花田中挖洞，不要用 Y 来填坑，容易拔血花滚。种树的时候不宜用 A 来填坑，可能会导致没对准，又挖起来其他的东西和坑。铁黑壶是面前周身6格，金黑壶是面前周身9格，铁只有用金黑壶才能交换出金玫瑰。关于其他金道具，金钓竿是泥图健全，金捕虫网是虫图健全，金黑壶是小岛评分5颗星送，金斧头也说，接铲则是救起30次旅游赠，金弹弓是打破300个气球后会随机出现一个金气球，打破后得。除了金喷壶，其他金道具都没有特殊效果。金道具外表的确比铁道具高，不过考虑成本还是不太合适，每样做一个完成成就就得了。斧头和铲子都可以挖矿，但是因为铲子出手比较长，所以多用铲子来挖矿，挖出来的坑第2天会自动填平，当然退出重进也能填平。挖矿的时候有散阵，所以在一个石头格外挖2个堆脚坑，有利于做出8连挖的动作，这样最少可以挖7次。另外记得石头周围一圈要清光。吃水果后可以挖起整棵树木，或者是打碎整块石头灵活利用，且不要在没8连挖就直接打破了石头，那样只会获得1分素材加1个石头。树木掉落东西只会在左3格或右3格，所以砍树和采水果也要记得清空4周。鱼钩探边是像猛禽反死对那种约60度的视线角度，扔到靠前的位置比扔到鱼头上更有效。有时候鱼会突然回头咬钩，那说明它是快撞向视线钩子。钓鱼只需要按一次就好，不要拼命按 A。手柄收音要紧，不要的鱼要记住在水边才能放生，不能随地乱扔。鱼优分为湖池塘内、河内、悬崖上、入海口、码头、海上6个地方，每个地方都有独特的衰遗区域。想要前图鉴，推荐认真查询。其中悬崖上指的是瀑布上河下的小段水域，即使悬崖上不一定非要是瀑布上面。入海口刷，鱼多刷在深蓝浅蓝交汇处，它们会游到石头浅滩上，所以浅滩上刷的鱼往往是河鱼。同理，码头处的鱼池和海洋的鱼池，大部分鱼是相同的；悬崖处和河流鱼池，大部分鱼也是相同的。通过钓鱼要学会认识鱼饵，实际上鲈飞鲈黄鲈鱼可以通过识别鱼饵来轻松规避，请不要贪图大型鱼饵，不是鱼饵越大鱼越贵，请不要被营销号所谓漫天的几厘米
要几厘米给诱导了。下雨的时候，稀有鱼出现几率增加，并不是说有鱼只有下雨的时候才出现哦。如果一个地方有2条以上的鱼都在，你钓上来一个，其他的大概率跑，没办法。除了下鱼饵外，想要专门钓某类鱼，可以通过赶走其他鱼的方法，让其快速刷新、水边跑步、撑竿钓、网开水面，甚至放生其他鱼等都可以。捕虫网有挥动距离，所以地形不好的时候不要太靠前，容易打到悬崖或者树上。捕虫网捕捉范围比看起来的要大，虫子停留在斜坡上，尽可能不要捕捉，判定不完善。有些虫子需要拼命追，如蜻蜓；有些虫子需要按边前行慢慢靠近，如狼蛛。所以请谨慎选择。珍稀虫子都摔到果树上，所以夏天采水果的时候要留意，还有些会摔在树桩上，留一些树桩吧。黄蜂可以通过进屋和拉号来冲散。下雨天，它们会因为别的虫子出不来而出现几率大大增加。平时还是拿着网摇树吧。同钓鱼，每个岛上虫子具体量是固定的，可以通过赶走和抓取，甚至破坏其他虫子的刷新地，来让其只刷你想要的虫子。这也是人造狼蛛岛的核心。和鱼与虫子不同，化石鉴定与否都可以交易，但是无法网购，因为有鉴定化石的船就在，所以不用着急购买前博物馆，细水长流。除观赏外，化石也是一些立外图纸的材料，成就做完后可以不鉴定做东西，而鉴定后可以卖得很贵，大家自己把握。博物馆内，恐龙馆壁上有个人脸，可以站着看恐龙馆全景。种族馆内最后会留一个人类的位置，你站上去灯会亮，代表你以后要把骨头留在这里，细思极恐。花朵地碎，不要在上面按地奔跑，会踩坏，踩坏后最少要过1天才能长好。如果是真花则是2天。浇水花长得快，也会催生同种花朵，也可以触发杂交，什么花能杂交出来什么种花朵，请百度攻略。种植方法多是斜角格子种植，所以不想要杂交的花田，请不要浇水，或者把周围填上。另外，金玫瑰是黑玫瑰，加黑玫瑰加金喷壶浇灌几率获得。好友和 NP 非动物，浇花杂交和催生几率比你自己浇得高。下雨天就只能天天油腻了，因为游戏颜色饱和度较高，所以蓝色、紫色花朵晚上不是太好看。个人建议不要大面积种植，当然以个人品味为主。DIY 活用倒数第3项，当前可制作栏来有效制作。另外 ，DIY 东西摸了也买不到。DIY 的图片上，左上刷子代表能改造，左下箱子代表你有已收纳，右下的对号代表你做过，帮助你记忆。非活动时候 ，DIY 的图纸是靠每日捡漂流瓶、保乐邻居、大气球来获得的。平时多访问资源岛，也可以捡到漂流瓶。如果有重复的，可以考虑跟朋友进行交换。KB 除外。除了开店的几个飞行动物外，还有挖沙挖5个推荐的研究任务的理由：找5个活儿的幽灵，外包和谐的蝎格，找灵感的年，1.5倍价格收购虫子的龙克斯，1.5倍价格收购鱼的鱼丝琴，卖给你地毯、墙面和地面的诺兰，流星月地来的妇科，卖大头菜的曹麦，还有卖米灌木丛苗的冉冉，以及抢离头人生意的狐狸，以及通关后每周6会来的唯一一个不穿衣服的抖明星 KK。龙克斯和鱼丝琴除了高价收购虫以外，还会给你定做一个模型，给3个一样的虫鱼即可，每次只能定做1个。旅游任务的5个零件，你不给他可以逮着第2天变成制作机器人必备的生锈零件，6次就可以攒够零件，但是不算完成任务，而且没有第2天，它邮寄的奇妙物品。如果给的话，第2天你的回收箱里面只会有1个，究竟是急于求成，还是细水长流，大家自己选择。幽灵是晚上才出现，抓到5个活儿后，不给他会有有趣的对话，他会给你一个物品，贵的和没有的2选1。7个的物品都是稀有品，可以看看，免得在福州店讲。诺兰每次可以买一个特殊的墙面和地面，然后要点券换一个特殊的墙面和地面，买到和换的可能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可以去别人岛上找诺兰，可以再这样来一遍。另外要注意，他5月12点就走了。妇科来的时候必有流星，并不一定是流星雨，流星雨以广播为准，和他对话可以获得星座、太空相关的图纸，前2次固定，第3次开始随机。和诺兰不同的是，每人每天只能对话拿1次，如果你在自己岛上拿错了，别人岛上有你对话也是会无效的。曹麦，这此度大头菜售价是90至110不等，根据玄学，当你大头菜售价超过100的时候，那么1周内你岛上的收购价格可能会暴增至数百，所以从别人处购入90几块的大头菜，然后基本自己高价是这个游戏的互动要素之一，也可以尝试使用期限 APP 等东西玄学。还有要留个腐烂的大头菜拿来抓蚂蚁，如果没有超过数百，请责怪逍遥散人，或者责怪老一等，反正别怪我。然除了灌木丛外，还卖你额外的花朵苗以及高价收购杂草，实际上杂草也是需求很大的素材。岛屿建设到后期，你会发现杂草量变少，但是需求量却变大了，你只能去搭配立加杂草了。狐狸是博物馆艺术品区的提供者，至于真假，大家可以看网上很多游戏媒体都做了攻略。不穿衣服的配配歌曲一共90首，有几首非卖歌曲，必须要每周6点歌才能获得。兜风、动物城镇大会，这3首每次找不穿衣服的他听歌第1首点歌可以获得，因此3首6点3周，还有1首是通关赠送，还有1首是你生日不穿衣服的他赠送。服装店是你岛上蓝色物件来卖服装，你多次大量购入后，他们有钱了会来开店，这里也是获得网上 DIY 的地方。开店后，他们的2姐们会来广场找你来找灵感，并送你看服装品牌的衣服。服装店内很遗憾，当前版本不能快速扫货，你只能通过进到更衣间，然后从头到脚一样穿一件的方式来快速购买，多截图来记忆哦。每天坚持和大姐们来对话，5天后会出现支线剧情，来更深的了解动森这个游戏的背景故事和一些小贴士。服务中心会升级2次，第1次是修商店，把部分功能丢给商店，西施会是第2次才过来的，并且他来了之后才会开启全部内容。第2次扩充物品栏，就是等他来才行。4000点，西施会除了偷懒卖萌外，可以调整导歌，还有给你评分意见等。调整邻居头体是无法修改默认头体，只能修改后的头体。好照，网购买100次后，你会多一个网购 APP，以后可以随时购入了。不过个人每天只能买5个，而每天只会提供1次不穿衣服的配的音乐。至于给朋友每天只能买2个，请不要给缺德老买任何道具。点数兑换，前期多以去资源宝的机票为主，后期可以买完图纸，可以换稀有家具和装饰，那些是无法重复网购，只能点数兑换的。不过栅栏图纸则是每天会刷2个，可能不一样的，请多多去检查。
查。家里仓库升满了，可以收纳1600个道具，如果不够用就开 IP， 再囤1600个吧。另外 ADM 每个月是有利息的，大爹也多存钱吧。10个邻居出使2个，资源岛招募3个，路人地1个，买土地招募4个，当然后面4个你也可以继续路人地摆等，也可以买了没走，也可以接纳朋友不要的等等。领头人让你见完路人地后来的第一只动物，你必须要这只测验性格的动物收了后，才能继续招募其他的动物，直到10只码为止。动物有心情就有好度，要时刻关注，打动物推动物会影响有好度，送礼物会增加。但有时候动物会卡住你的路线，比如坐在湖边，你可以适度推一推把它推起来，这是没问题的。每天看见邻居窗户亮灯可以进去，看见他们在工作台上工作可以得到图纸，虽然不一定是新的。被马蜂蛰跟邻居对话，有可能他们会送你药来治伤。邻居头上有虱子记得抓，问他们他们也会告诉你自己要，因此你们也要记得洗澡。动物收礼物跟他们的爱好有关系，喜欢健身就送健身器材，喜欢音乐就送乐器。如果送衣服，尽量送跟他们肤色搭配的颜色，这些攻略可查。如果不愿意查，相对万能的礼物就是水果。看到动物头上有对话气泡要跟着对话，多是会送你东西或者拿你东西的友好事件。2个邻居互相做出对话动作，过去对话可以听到有趣的杂谈。如果动物有音符，可以分享开心；如果是倒霉的紫色符号或者生气多对话，直到让他们舒心。毕竟你是岛主，他们厕所堵了也要你来疏通。在通关前，你能装修自己房子以及给自己或者别人搬家，只有通关后才能够进行大幅度修缮，而且都要过限时1天才能完工。另外，服务中心、入海口、沙滩、海洋不能移动，因为上一条，所以前期不建议修建过多的桥梁和斜坡，这样后期改建就会慢慢无期了。而且每次只能修建或拆除1个斜坡桥梁，以及搬家1个居民自己共有建筑，因此要合理调配。桥梁需要3格宽的平行水岸，横竖、斜着都可以。走占地是5乘以4格，斜坡需要2乘以2的高地和2乘以4的地面做地基，横竖都可以。走占地是2x4点，居民用地是4乘以3，在建设时会覆盖门前4格的地面，但是建造好了之后可以重新涂抹。自己家用地是5乘以4，同理门前1格可以涂抹。商店用地是7乘以4，服装店是5乘以4，路人地是4乘以4，博物馆用地7乘以4，因此可以放在一横排落，不过还望大家合理利用。如果要微调建筑位置，你会发现没有办法移动到已经被其他建筑所占用的格子上，因此不得不先搬走到其他地方1天，再搬回来又用1天，所以请慎重考虑，想象一下很重要。岛屿评分是根据装饰品、花朵、道路、栅栏、居民数量等东西来评定的，实际上好不好看并不影响评分。前期着急拿金喷壶可以乱堆一通，然后慢慢调节，但是树木太多，放在地上的东西太多，如大头菜、杂草太多，栅栏太少则会扣分，请务必注意，具体扣3项。西施会跟你说的。关于西施会，他和里头人每天只会偷懒，所以要记住这个岛屿是你的，因此给自己多用点土地做花园什么的，不要有负罪感。修建岛屿只会给你基础工具，其他需要在机器里面买。完整修建工具需要近3万点数，要记得给。修建道路可以有效阻止其他植物刷新。灰土路和泥土路是可以长花的，要注意使用。沙子路效果等同沙子，可以插花好看，但是不会额外增长。沙子路不会生隔离和贝壳等。要使用我的设计改变道路的花样，推荐用道路铺底，然后用我的设计花纹填充。填充的时候，在角落点上一个透明像素点，我的设计花纹就会自动填充你道路的样式，而不会覆盖了。没有修路工具的时候，不要着急用我的设计贴地板，效率非常低。用修路工具可以相对高效工作，虽然也很磨叽就是了。另外涂抹后会对小地图也有影响，请注意小地图的更改。瀑布和水道要从上向下修，从下面是挖不了上面的高地的，而且地面必须比高地多1圈土地才行。如果有连接，地面首次挖掘可以挖一半，从而形成斜面，甚至是圆弧。另外，瀑布必须左右各留1格高地，不能做有角度的瀑布。同理，有连接的道路也是可以修半圆圆弧等有趣图案出现的。如果地面只有一半，则不能填充。谨记，修建池塘湖泊的时候，过于不规则的形状会被判定为河流，可以看波纹或者丢个鱼饵测试下。沙滩和海洋虽然不能装修，但是可以装饰，比如灯塔、钓鱼组什么的。动森是一款需要大家团结友爱的游戏，在官方允许的情况下，每个人游玩方法都是可以不相同的，大家都不要过分的对他人评头论足，以及对于自己游玩方法过度吹捧、强行安利。没有人去直播，没有人去销售实体版，不代表动森这个游戏就不存在了。不直播可以自己幕后玩，没实体版就买数字版，好好想一想，你喜欢的是动森还是跟风，爱游戏还是蹭热度。